为什么你上不去传奇战神？这几个原因或许就是问题所在。相信很多玩家玩 COD 都处于这样一个状态，玩了很多个赛季，枪法意识都不算差，上战神基本上有手就行，但是上传奇却特别困难。这其中或许就是因为下面的几个原因。一，不熟悉地图，很多玩家上分估计都只会挑自己熟悉的地点，对于不熟悉的只能随缘靠队友。但如果你想稳定上分，就必须要熟悉更多地图，每个地图都有相应的点位和打法，像坠机之地就非常适合卡点打游击。二，没有固定队友，大部分玩家玩 COD 都处于一种野排状态，也就是随机匹配队友，好一点的会选择组队大厅招募，这样一个车队跟固定的开黑车队来比，实力会有所差距。另外，使命战场野排的玩家基本上都会优先保自己，甚至还会遇到不救人的队友，游戏体验极差不说，上分自然也会更加困难。三，模式选择错误。我们平时玩的大部分都是四排模式，同时四排也是竞争最大的。如果你没有多个固定队友，建议选择双排或单排。虽然单双排加分不如四排，但竞争相对来说小了太多。四，忽略第一人称模式，很多玩家总是玩第三人称，却忽略了第一人称模式。其实第一人称模式的玩家数量更少，上传奇自然也就更容易，但第一人称更考验玩家技术。如果你觉得自己水平不错，不妨去第一人称试试，没准你会突破瓶颈呢。